1、2、3、4，停，搁想着四铁停，搁有人要嫁。敢讲阮注定一世人，甲妈妈做伙。所有的好姊妹，拢嫁着互恁家。所有的阴线，拢藏伫阮的心底。敢是阮目悬手价，也是无人要爱的。有一天，我要好好男人拢后悔。爱情若这歹找，爱点灯仔火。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我们要教唱的这首歌曲是黄以玲小姐演唱的当当当当，爱情这歹找，轻快好听。刚刚有听到岳云老师秀了一段来介绍给大家。作曲是庄丽凡，作词是简志霖。这是一首 C 大调的歌曲啊，这个4拍子的歌曲啊，4拍子一个小节有4拍，4分音符当做1拍，这个速度呢1分钟72拍。我们看第一个小节，第1拍要休息，然后呢 re mi do re re mi do 停 mi re do re re mi do， 好，再来一次的 re mi do re re mi do 停 mi re do re re mi do。 我们要注意一下，搁收到这两字的空蓝色框框呢，爱读国语，这是国语台语歌曲，但是喜帖这2个字请读国语搁收到喜帖停，搁有人要嫁。我们要注意一下，搁收到这个是 re mi do re 这边呢 mi re do re 不一样这2个不一样。搁收到喜帖停，搁有人要嫁。好，敢讲阮，敢是个闭口音，我有圈起来提醒大家阮这个字请要注意，请发一个嘴巴尖尖的呜准备一个呜的这个嘴型，发出呜呜呜呜呜的这个音，然后再读一个问就变成问了。来，问问这样这个字才有完整的发音来，敢讲阮注定一世人甲妈妈做伙啦。So mi re mi re mi fa so fa mi fa mi re re mi mi re， 敢讲阮来 So mi re， 这个讲阮呢前长后短前面咪很短 re 比较长。So mi re mi re mi fa so fa mi fa mi mi re。敢讲阮注定一世人甲妈妈做伙。敢讲阮注定一世人敢讲阮注定一世人甲妈妈做伙。好，我们从头。搁收到喜帖，搁收到喜帖停，搁有人要嫁。敢讲阮注定一世人甲妈妈做伙停。这里不但要停半拍过一个小节线呢，过来这边还要停1拍，跟第1小节一样。咪哆哆 re re mi do So mi re do re mi so mi re do mi do do re re mi do So mi re do re mi so mi re do。 所有的好姊妹拢嫁着互恁家。所有的好姊妹所有的好姊妹这里拢嫁着的头前要停半拍。所有的好姊妹拢嫁着互恁家。这个地方呢好人家这个好人家的这个家的后面的最后一个音的这个哆不但有半拍又附点3/4拍，但
后面的1/4呢，就是嗦呢，这个就很嗦咪瑞嗦咪瑞嗦咪瑞，哎，就要接好哈。这里不但要换气，而且要唱这个低音的嗦。咪哆哆瑞，来，我们再来一次来。所有的好姊妹，拢嫁着互恁家。嗦咪瑞咪发咪发嗦发咪发瑞，哎，我们再来接一次来。嗦咪哆哆，所有的好姊妹，拢嫁着互恁家。所有的心声，拢藏伫阮的心底。好，来。我们刚刚是唱一次歌谱，一次歌词，来，我们再来一次歌谱来。所有的好姊妹，拢嫁着互恁家。嗦咪瑞咪发咪发嗦发咪发瑞，来，注意一下，拢藏伫阮心底。咪咪咪发咪发嗦发，哎，这个嗦呢，哈，拢藏伫这个嗦。只有1/4拍，没错，但是后面还有一个半拍的收啊，用一条连接线把它连起来，所以这个收呢要有半拍，有1/4拍啊，所以就有一点点长哈。后半拍呢哈，这一拍的后半拍才接韵啊，所以请要注意来，咪哆哆瑞来。所有的好姊妹，拢嫁着互恁家。所有的心声，拢藏伫阮的心底，有没有？拢藏伫阮的心底。哎，这个阮是后半拍哦，来，接下去。嗦瑞瑞瑞咪哆瑞哆，嗦瑞瑞瑞咪哆瑞哆，敢是阮目管手给是阮目管都要附点哈，都是细这个前长后短。嗦瑞瑞瑞咪哆瑞哆，敢是阮目管手给，敢是阮目管手给，哆哆瑞咪瑞哆瑞瑞咪，哎，这个雅西是后半拍，哆哆瑞咪瑞哆瑞瑞咪。这个的呢，哈，无人会这个前短后长，哎，刚刚好哈，来，哆哆瑞咪瑞哆瑞瑞咪，也是无人要爱的，也是无人要爱的，来，所有的来咪哆哆。所有的好姊妹，拢嫁着互恁家。所有的心声，拢藏伫阮的心底。敢是阮目管手家，也是无人要爱的。瑞咪哆咪瑞啦，啦咪瑞哆。瑞哆啦嗦，哎，无拢口会的这个会也是一样，前短后长，啦嗦。来，我们从的有一讲，瑞咪哆咪瑞啦，啦咪瑞哆，瑞咪哆咪瑞啦。啦咪瑞哆二，哎，这个好男人，好男是1拍半啊，这个零呢是2拍。有一天我要好男人儿，好，再来一次来。有一天我要好男人儿，瑞哆啦嗦2 3 4，瑞哆啦嗦2 3 4，拢口会，拢口会。来，我们从有一天来，有一天我要好男人，拢口会。好，到这里呢，主歌就唱完了。来，我们继续哈，好可爱、好好听的副歌来。哆咪嗦哆西哆西嗦，哆咪嗦哆西哆西嗦。这个呢，只有这个半拍，大家要唱2个音。哆爱情那真歹找。
爱情那这歹找，这个呢这个刚刚给大家说错，这个只有1/4拍哦。你看，因为它有附点嘛，爱情那这歹找啊，它就有1/4，可是要唱2个音，爱情那这歹找，咪咪瑞哆哆嗦嗦咪，爱点定啊火啊嗦咪啊快哈，来，咪咪瑞哆哆嗦嗦咪。爱点灯啊火，爱情那这歹找，爱点灯啊火，啦哆哆啦咪嗦，啦哆哆啦咪嗦，幸福的女人，幸福的女人，后面这个呢，咪瑞哆啦哆，咪瑞哆瑞，咪瑞哆瑞。咪瑞哆啦哆，咪瑞哆瑞，咪瑞哆瑞，油丸满满几条街，油丸满满几条街。来，幸福的女人，幸福的啦哆哆啦。啦哆哆啦咪嗦咪瑞哆，啦哆咪瑞哆瑞咪瑞哆瑞，幸福的女人油丸满满几条街。我是建议在幸福的女人后面要换气，但是呢，这个打勾勾就是换气嘛，哈，老同学都知道了，对不对？可是有时候你来不及换气，那怎么办？你在游玩啊，满满几条街的后面呢，不管在哪里，你要找个地方换气。你不找个地方换气，你可能没办法唱完哦。来，我们再来试一下，来幸福的女人来。幸福的女人，油丸满满几条街。我这个时候因为坚持要在这里换呢，所以就换到了，对不对？来，再来试一下。幸福的女人，油丸满满几条街。哆咪嗦哆西哆西嗦，跟头前那个爱情加拍锤一样，对，节奏一样哈。咪咪瑞哆嗦嗦咪，咪咪瑞哆嗦，刚刚是哆哆嗦啊，这里是哆嗦，只有差这一点点哦。来，真心唔捌看过，唔捌。不曾啊哈，真心不曾看过，真心唔捌看过，拢拄着虚假。真心唔捌看过，拢拄着虚假。我最喜欢这一段副歌了哈，俏皮可爱，好听。来，我们从爱情这摆做来，1、2、3、4，爱情那这歹找。爱点灯啊火，幸福的女人，油丸满满几条街。真心唔捌看过，拢拄着虚假。来，我们来唱最后面的这一句。啦哆哆咪咪嗦嗦咪咪，啦哆哆咪咪嗦嗦咪咪。全世界全世界上寂寞啊！来，全世界上寂寞孤单，搁一摆来，全世界最寂寞的孤单。你要唱最，我也没有意见了哈。全世界上寂寞孤单，咪发咪瑞，咪发咪瑞，咪发咪瑞，人。全世界上寂寞孤单的人，瑞咪瑞哆啦哆2、3停，就结束了。瑞咪瑞哆，几寸？瑞短，前短后长。来，瑞咪瑞哆啦哆2、3、4，瑞咪瑞哆啦哆2、3、4。好，全世界上寂寞孤单的人，一寸滚一个2、3、4。好，接下来呢，间奏9小节，然后反复是从最前面吗？是从最前面吗？
大家找到了吗？有呢，在这里呢。你看第5小节，对不对？所有的好姊妹，所以反复不是从最前面哦，请大家要注意哈。来，那所有的好姊妹呢，继续唱，又唱到哪里？全世界上寂寞孤单的人，只剩我一个哈。来，我们看第2哈，高帽子2，1、2、3、4，好，要唱后面哦，后面还有一段哦。咪咪咪哆咪咪咪咪咪咪哆瑞咪瑞咪瑞哆瑞，哎，这个咪瑞哆瑞这个后面的这个连接音啊，好，听起来好熟哦，跟这里是瑞咪瑞哆瑞，对不对？满调几条归是瑞咪瑞哆瑞啊，这里呢咪瑞哆瑞，哎，只有这个不一样，因为它前面的这个瑞呢，被前面的这个机会哈连去了哦，只有这里不一样。咪咪咪咪咪哆瑞咪瑞咪瑞哆瑞，阮得慢慢等待机会。阮请要注意哈，哎，刚刚说过要准备一个牛的嘴型，发一个牛的音，牛，然后后面读阮，哎，这样这个字才有标准的读完哈。软字慢慢等待，这里要一读的啊，阮的慢慢等待机会啊。原唱唱的是的，土地的，阮的慢慢等待机会。顶瑞瑞瑞瑞瑞咪瑞瑞瑞瑞咪瑞瑞瑞咪瑞瑞。瑞咪瑞是半3连音，后面有一个瑞，瑞瑞瑞瑞瑞咪瑞瑞瑞瑞咪瑞。瑞咪咪瑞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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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有没有？哎，我不是跳针啊，我是多唱几遍，请大家一起唱了哈。阮得慢慢等待机会，听缘分将咱两人，瑞咪瑞瑞，瑞咪瑞瑞，瑞咪瑞瑞，两人缘分将咱两人。瑞咪瑞啊，然后有一个半拍的瑞，有没有？瑞瑞咪瑞咪瑞哆，瑞咪咪瑞哆，瑞咪咪瑞哆，做伙啊，这里咪瑞又做伙。又做伙啊，你要又做伙也是都可以的哈。来，我们把它连起来，缘分将咱两人又做伙。好，来问。从这里25小节，阮得慢慢等待机会，缘分将咱两人又做伙。好，这个感情的呢，哈，这一拍呢，哈，是一拍的4连音，但是第一个音要休息，拉哆瑞咪拉哆。拉哆瑞咪拉哆，这个棚啊，一边卡这个是个切分音哈，的前长后短，拉哆，哎，拉哆瑞咪拉哆，感情的一边卡，哎，这个哆哦，一边卡虽然只有1/4，但是后面还有一拍，感情的一边卡。好，来缘分将咱两人又做伙，感情的彼边卡，哆哆哆啦咪瑞啦，哆哆哆啦咪瑞啦，我相信徛久着。我相信徛久着，这个我相信跟这个感情的一样，4连音，可是第一个音不唱。好，我们从感情的来。感情的彼边卡，我相信徛久着。哎，这个丢一拍，但是后面还有一个这个切分音的前面的3/4拍哦哈，然后剩下1/4才 A 哈才会哈。哆哆哆啦咪瑞啦，哆哆嗦嗦。好，再来一次。哆哆哆啦咪瑞啦。哆哆嗦嗦，哎，我们唱歌词。我相信徛久着，
会是你的啊。这里有一个感叹在这里哈啊，来我唱慢一点再一次哆西啦西啦西啦嗦，有没有？来，我们把它连起来，照正常速度就是要轻一点然后来感情的戏病卡来，感情的戏病卡，我相信徛久着，会是你的好，过来呢，我们看到一个这个反复的，不是这个谁扭的这个记号，谁扭记号呢有一个特性，就是你看到这个谁扭的记号的时候，请往前去找另外的一个前面的前面的谁扭在这里，就是副歌嘛，对，所以我们唱第二遍的时候呢，在这里。全世界上寂寞孤单的人，只剩阮一穿掉高帽子1、2、3、4，然后接着阮在等待机会停，缘分将咱两人又做伙，感情的彼边卡，我相信徛久着。会是你的2、3停，爱情若这歹找，爱点灯啊火。然后呢，唱到全世界上寂寞孤单的人，只剩阮一个。来1、2、3、4，看到一个。FINE 的记号有没有就唱到这里就唱完了哈。所以这首歌呢，第一次从头唱到只剩阮一个，第二次从头唱到只剩阮一请教高帽子然后接后面的这一段桥段唱完了之后呢，又接回去副歌，然后又唱全世界上寂寞孤单的人，只剩阮一个，安尼唱完了好棒，好好听我好喜欢后面爱情这排锤的这一段。来，我们来把第二段第一段我们唱完了嘛，我们来唱第二段然后接后面的这一段副歌来，第二段在哪里？咪哆哆瑞咪哆，有没有来？所有的好姊妹，拢嫁着互恁家，所有的心声拢藏伫阮的心底。敢是阮目关手价，也是无人要爱的，有一天我要好男人儿，拢求会儿3、4。爱情若这歹找，爱点灯啊火，幸福的女人油圆满满几条街，真心捌看过，拢拄着虚假，全世界上寂寞孤单的人，只剩阮一个。2、3、4。阮在慢慢等待机会，停，缘分将咱两人又做伙，感情的彼边卡，我相信徛久着，会是你的爱情若这歹找，爱点灯啊火，幸福的女人油圆满满几条街，真心捌看过，拢拄着虚假，全世界上寂寞孤单的人，只剩阮一个。2、3、4。停，唱到这里呢就结束了。这就是今天介绍给大家的10黄以玲小姐演唱的《爱情这歹找》，真好听我是岳云老师。
我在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期待大家来一起开心的唱歌。欢迎到 YouTube 频道订阅、按赞，并用力的分享给爱唱歌的好朋友，大家一起来开心欢唱。今天这首《爱情这排水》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我们下次再见，拜拜。